今天呢，我要分享4个在台湾生活会非常便利的 apps， 会帮助你在社交上面啦、生活上面啦，会便利很多。所以如果你刚来台湾，我建议你就先下载这4个 apps， 尤其是最后一个可能会帮助你在台湾偶尔可以赚点小钱。第一个 Line， 这个 apps 在台湾基本上是我们台湾人的生活的一部分。一起床可能吃完早餐喝杯水，然后你就会打开你的 Line 看今天有什么事情。为什么呢？在学校同学会使用 Line， 然后在公司可能会做一个群组，然后发送一些今天可能会做的一些事情或是预告，大家都会习惯用 Line。然后不只是学校或者是朋友之间、同事之间，甚至是你去一些店家，好比说你今天去一些餐厅啦，或者是你今天去做一些医美啦，或是健康检查啦，甚至是诊所，他们都会有自己的 LINE 群组，然后请你们加入 LINE， 然后会提前告知说，今天我要预约，比如说我要预约剪头发，也是在 LINE 上面，或者是你要查今天诊所的时间啊，是哪一个医师今天上班啊，基本上都会是用 LINE 可以找得到，而且它就是一个群组，非常的方便。另外一个重要的点是说 LINE 其实也有一个方便的功能，就是 LINE Pay。互相同事之间，可能我今天先去买饮料，然后我先付了这个钱，回到公司之后，同事就会问说，你刚刚帮我买的饮料是多少钱？他们就会用 LINE Pay， 比如说才20块啊、30块，他们就会用这样的方式转钱给你。所以在台湾 LINE 这个 apps 是非常的实用，基本上在台湾 LINE 已经是生活的一环了。所以当你来台湾之后，我建议你建立一个 LINE 账户，然后会比较容易跟台湾人做沟通，因为台湾人认识你不久之后，他就会问你说，我可以加你的 LINE 吗？然后这样比较好跟你联系。所以呢 LINE 记得要先第一个下载哦。第二个就是 Google Map。Google Map 在台湾其实非常的实用，尤其是在交通上面。在台湾你可以利用 Google Map 找到捷运、公车或者是火车时刻表，会基本上其实蛮准时的。其实你看那个 Google Map 就会比较容易掌握你的行程以及你的时间要怎么去分配，然后它会显示说你步行大概多远。台湾非常小，但是也非常便利。Google Map 可以帮助你很多，尤其是你即将要去一个你不知道的地方，也不知道怎么去，其实 Google Map 会帮助你很多。另外一点是说，台湾人喜欢分享，所以今天如果你到一间餐厅，或是跟朋友约在一个点，然后你想知道说，那边的餐厅的价位大概是多少，那边消费大概是怎么样的一个情况，你在上面其实就会可以看到台湾人在上面分享说，这间餐厅到底好不好，然后它到底得了几颗星，然后有些人甚至会拍照。对于店家呢，他们会利用这样的关系跟客户说，你今天可不可以帮我打卡拍照，或者是给我一些好评，那么呢我今天就会给你一些额外的小福利。店家通常会用这样的方式去做宣传，因为他们知道台湾人会看，并且相信说这些评论的真实度。所以呢，今天如果你到一间餐厅，或是你今天到一个你不知道的地方，你要去做消费，其实在 Google Map 上面的评论你都可以大略先去看一下，大略去先了解一下，这样你才会有心理准备说，今天可能会碰到哪一些状况。然后店家呢，除了让你们去做评论，不管这是餐厅啊，或者是诊所啊，或者是医美啊、发廊啊、咖啡厅啊，这些都会希望顾客去做评论。
然后还有另外一个重要一个点是说，你可以在上面看得到这家店家的营业时间，大约是几点到几点，然后礼拜几休店，这些他们都会 announce 在 Google Map 上面，会让你更清晰，会让你更方便的去规划你的行程这样子。所以第二个 Google Map 记得要下载哦。再来第三个基本上有2个 apps 我要分享。第一个呢叫做 Uber， 在台湾你也可以搭计程车，但是有时候在线上 booking 计程车是非常难 booking 的，因为我本人试过，我会觉得 Uber 会比较快速，会比一般你在那边等计程车来得快，有时候它甚至比计程车还要便宜，但也要看时段啊。当然就是Uber 是非常方便的。然后第二个是说 Uber 有 Uber Eats， 在台湾叫外送其实非常的方便，所以基本上我在家我其实一个礼拜我至少会点3到4次，至少会点3到4次的 Uber Eats 或者是另外一个平台，我待会会介绍。在 Uber Eats 有一个比较方便的点是说，它有英文翻译，所以你在点的时候呢，你可以不用担心说我这间店然后全部都是中文，我看不懂，然后我不知道要怎么点餐。Uber Eats 呢其实是非常方便的，而且在台湾非常的快速，你不用等太久，除非那一天真的是大家都蹲在家里，那时候才会比较久等在你的餐点。相较于 Uber Eats 还有另外一个平台叫做 Foodpanda 非常的便利，对我来说，因为它是比较多 deliver 外送员在做的一个使用的一个平台，所以对我来说点 Uber Eats 跟点 Foodpanda 最大的区别是它的价钱。我个人发现点 Foodpanda 好像比较便宜，而且它的优惠也比较多。你会发现在 Foodpanda 的范围内会比较多外送员会迅速接到你的单，所以这是我个人的体验，但是每个人的体验都不一样，或许你有不一样的观点对于这2个平台。那么我想要介绍的是，就是这2个对你们生活方面来说，比如说你还不太熟悉台湾，然后你想要蹲在家里等餐点来也没有问题，甚至在这个2个平台上面，你也可以点到 7-Eleven 或者是现在叫万家福嘛还有一些生鲜食品，然后你可以在这个平台上点得到。在台湾你不一定要出门，在家就可以有食物进来了，其实也非常方便。对，然后呢，第4个最重要的一个叫做统一发票载具平台。为什么我会特别说这个？是因为我有一个外国朋友，然后他问我说每次都收到那个付钱，然后他都会收到一些统一发票或者是电子发票，他觉得有点麻烦，而且店员一直问他说要不要载具。他有一天就这样问我，我就说来，你就下载发票的载具 apps。 发票的载具 apps 有各种的不同的，倾向于你偏好哪一种设计其实大概都差不多，因为它都绑在台湾的财政部底下。那一次我就请他下载发票载具，然后每次他不想收那个电子发票的时候，或是不想留那些传统发票的时候，他就会跟店员说我有载具。使用了大概收集发票大概1个2个月之后，财政部那边开始 announce 了，说大家可以兑奖咯，如果兑到这些号码，然后兑到几个数字，你将会有多少钱进到你的账户。于是呢，那一天他就收到了1500块，来自于财政部的没有理由就把钱给你这样子。所以他自从那一次之后，他都非常积极，就是我要好好存发票。他现在用着那个发票载具，每天他去哪里消费，只要店员问他说要不要载具，他甚至都会自己说我有载具，这样储存这些发票，然后让他可以好好的存这些发票，然后每2-3个月呢，他都会有钱进账。基本上一开始他在使用的前半年，
几乎每次兑奖的时候，他都有钱进来，有时候500块，有时候200块，有时候1000块，其实不无小补，都会在你的生活上得到一些小惊喜。所以呢，这第4个对于每个人，不管是外国人，我也建议台湾人就下载呗，你就下载吧。当然这也是政府给台湾人的一些福利啦。你也要有台湾的银行账户。如果你在台湾还没有银行账户的话，你可以看我其他的影片，可以知道说，要怎么去开账户。对，好，那今天呢，就4个一定要下载的 apps， 拜托，对你的生活上会有很大的帮助。那我们就下一集再见喽，拜拜。